越来越觉得累。生活在这座城市里，时间像是一根紧绷的发条，每个人如同上了发条的木偶，不停地追着时间跑。张总，周末，有时间，好。你刚刚说什么？没什么。有时真不知道是我们改变了生活，还是生活改变了我们。快乐不是别人能够给予的，更不应当只属于回忆。抛开一切纷扰，放下所有烦恼，心所向往的地方，脚步就一定能够到达。站在这里看风景，似乎自己也变成了一道风景。
咱们结婚吧。